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介绍一下我们这个储能式螺柱焊机。它标配的话，它是有一个螺柱焊机，配有2个这个地线夹，一个这个是焊箱。机器主要工作原理的话，是通过一个电容的放电，把这个焊钉的一个表面和这个工件形成一个放电焊接。我们现在来操作一下，这个直接焊着需要焊接的地方，焊完就直接可以了，这个就形成一个焊接。整机的话是这样的，17公斤，家里用外出携带都是比较方便的，主要用于这个焊钉的一个焊接。这个钉的话表面有个凸起来的，用于这个集中放电的时候形成一个焊接的。这个就是我们一个螺柱焊机，这里可以根据调节一个参数的，最大可以调到190。好的，谢谢大家。